都说露营的尽头是换车，问题真到你要换的时候，到底什么样的车才会让你玩得更舒服？那么今天这款车或许能给到你一些参考，来自东风风行的星海 V9。咱们别的先不唠啊，先说一说这个升顶，也不知道哪个天才研究的。这个设计简直解决了床车露营的世纪难题。那我自己其实在1年之前就想买一个露营车了，但是在车型上的话，其实纠结了好长时间。首先轿车肯定是不行了，那基本属于上车就睡觉，在里面想坐直你都费劲。所以说赶上个刮风下雨，在那车里待的时间长一点，你都容易憋出点毛病来。那咱们如果说买一个特别大型的那种高顶的面包车，或者说是房车呢，那它确实能解决你在车里憋屈的问题，也能站直了，也可以走动了。但是它会迎来一些全新的问题，咱们抛开不讲，它的限高很多地方去不了，进不去车库，驾驶起来的话呢也会比较笨重。单纯一点，如果说你不是一个常年在外面旅行、自驾、露营的人，1年就用那么几次，那买一个这样的大玩意儿，多少还是有点犯不上的。那这一个升顶的设计就能解决无数个问题，在车里能坐着，同时也能站直。出行的人数多了，上面能睡人，下面放倒了也能睡人。但是重点呢，它还是一个 MPV 的车型。那这种车的话，对比大部分的车型，开起来可就舒服多了。那关于这种升顶，咱们可不可以自己买一个车去改呢？我个人给你的意见一定是不推荐。咱们先不说你能不能改出这种一体性的美感，如果说你翻车了，但凡找一个改装店的手艺差一点，它要是漏雨了，咱就傻眼了。但是这种原厂的改装，咱们就更放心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出现了问题，厂家在这儿呢，售后跟着呢。进到车里，这种小桌子、电磁炉，还有洗手池，这个底下还有一个抽屉，打开之后是一个户外的冰箱，基本咱们简单的生活所需，它全部都能满足。来到外面，看到这儿是什么了吗？外放电，这是一个纯有电的插混式的车型，纯电的续航有200公里，在家里的时候也可以代步去使用。混动的续航呢能有1300公里，加满1箱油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。那这个车呢拥有35度的电池，什么概念？如果说外边这个天现在是0上30来度，这个营谁能录谁录，我是录不了一点，太热了。但是有了这个电完全不一样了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就可以开着空调睡就完了。并且拥有了这么多的电量，平时咱们烧个水、喝个茶、做个饭，晚上的时候放着投影仪再看个户外的小电影，这才叫生活。最后再说一些小配置，这台车每一个都是标配这种侧边的天幕的。当你外出旅行的时候，碰到一些好的风景、好的天气，咱们也可以在天幕底下进行活动。这个设计我还是觉得非常有意思的。车尾箱通过这种拉链连接一个小配件，直接可以变成一个淋浴间，或者说是一个卫生间。那床车旅行露营收纳空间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儿。这个车里呢，给大家布置了非常多的窗包，可以收纳很多生活上细小的物品。需要有大件的话呢，这个底下的纵深还是非常大的，能放很多的东西。那视频的最后，看完这台车，弄得我自己心里还怪痒痒的。那我自己其实已经准备了1年多的时间要去换车了，我觉得可以提一提进度了。那我具体要换一个什么样的车呢？大家可以期待一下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